您坐啊。哪位啊？我说叶壮，你怎么能随随便便接明珠电话呢？哦，超哥啊，啊，明珠把电话放那儿回屋了，怎么了？有事儿吗？叶壮，明珠，她现在心情怎么样？她心情不错呀，她今天生日。啊，什么？你说她今天生日？对呀，我送她一生日礼物。哎呦，给她感动的那眼泪哗啦啦的，哭得跟暴风雨似的。哎，超哥，有时间你过来玩啊。我知道了，我知道，谢谢啊，谢谢啊。我觉得那个李超可比江磊好多了。妈，我跟他不是那种关系，你不要胡说行不行？人家大监理又不是闲得无聊的人，给你辅导又买这弄那的，你就老实交代吧啊！到底什么关系？妈，真的没有关系，没关系。小庄，哟，超哥，哟哟哟，贵客呀，快快快快快进来。妈妈。妈，超哥来了！哟，李超来了！哎呀，婆婆你好！你好你好！哎，今日大周末吧，你们要出去工作呀？哦，不是，一个人在家无聊，想到你们这人多热闹，就想来蹭个饭吃。伯母，可以吗？可以呀！太可以了！就是。这是干什么？送你的。啊？这花挺好看，我帮你收着。哎，你什么事儿啊？啊。伯母，一点小意思不成敬意。哎呦，太客气，来都来了，还拿这么东西干嘛呢？你就收着。妈，你在车上等我。是。李超，啊，你是不是喜欢我们家明珠啊？当然喜欢。每一个老师都喜欢聪明好学的学生嘛，对不对？哈，伯母，不是你想的那样，我的喜好比较独特，不是你们能够想象得到的。想象得到？你说我们家明珠那么聪明，你说你这不是眼光好是什么呀？啊，就是不太明白，这哪有老师领导给学生又送花啊，这又送东西啊，这不明白。算是教育不听话的学生吧。我这是一种时尚投资，是高额回报的方法。聊什么呢？知道长期投资和短期投资吗？不知道，就是花费时间和资费巧妙的混合在一起，创造出最高的利益。你懂吗？我不懂。简单来说吧，有一头骨瘦如柴的牛，你们是直接把它宰了吃的好呢，还是把它养肥肥的再把它宰了吃的好呢？当然是养肥了再宰的好了。你那意思是说，把我女儿喂胖了，然后啊？啊，不是不是，伯母，我不是这个意思，我打这个比喻，全部的意思就是，投资的目的。啊，投资嘛，对吧？反正我也听不出好话，也听不出坏话，我是搞不懂了。李超啊。你说，你年纪那么轻轻，年轻有为啊！你在那么高一个位置上，
能不能给我们家壮儿找个小小的职位？妈，什么？壮壮还没有工作吗？啊，那个，我最近准备翻盖一下滨海市呢。我说的是真的。有可能吗？没问题，包在我身上。哎呀，太好了，这个不是你真的假的呀？你真能帮我找着工作？怎么，壮壮，你不相信我吗？你看看，要不说哥们儿呢？来来来，你赶紧进来吧，快进来说，进来说，妈赶紧弄上啊！走走走！哎哎哎，我跟你说啊，这李超特别棒，你一定要抓住，听见没有？一定要抓住他！啊！亲自来啊，夏董，快来，请。小雷啊，夏董来看你来了，快醒醒，下来。小雷。哎，董事长。哎，坐坐坐坐坐坐，别起来，好好休息，好好休息。可是咱们的顶梁柱啊，夏董。你看我们小磊这几天身体的确是不舒服，他光喝酒不吃饭吧？你说是啊是啊是啊，年轻人为情所困，我能理解，能理解。谢谢夏总。啊，待会儿我叫孙嫂煲个鸡汤，炖个牛肉给你送过来。没事，董事长不用了，太麻烦了。谢谢。好吧，那你就好好休息啊啊，好好休息几天，那其他事我都安排好了。我到公司去处理一些急事。好啊，我送送你。哎，夏总，夏总你怎么了？夏总，夏总你怎么了？夏总，头有点晕。我叫救护车，我叫救护车。不要不要不要，晚点去公司。哎呀，你这个样子怎么去公司？我送你去医院吧。不行不行，公司那些棘手的案子，我必须要去处理。还是休息休息吧，董事长。对呀、啊，我们家小磊说的对，还是休息休息啊。小磊，我没办法了，那有些事情我必须要托付给你。你说，集团公司的案子，你用辞职把他给顶住了，但刘浩宇他并不死心啊，还想抓住夏强的把柄，所以。你必须要阻止他。可是我已经辞职了，董事长。是是是是，我知道你律师是已经辞职了，但彭达要你立马上任。我夏鸿飞现在就正式任命你为彭达集团董事长特别助理。小磊，快谢谢夏董啊，好好干，好好干。小磊。你必须要阻止刘浩宇的出击，他扳倒夏强就等于扳倒我夏鹏飞，我夏鹏飞一倒，彭达也就倒了，那你们负责也就流离失所了。你说的没错，他们确实转给了旗下的工厂和合作的公司。唉，行了，你就不要参与这件事情了。我为什么不能参与啊？夏强是你的侄子，你总不会想参与起诉你的侄子吧？刘浩宇，现在是攀亲戚的时候吗？出了这么大的事儿，如果这是真的，甭管是侄子还是姐夫，那都得一窝端。青兰，我很欣赏你。哎呀，你干什么呀？你要表白的话，你也挑个时间，挑个地点，气氛一点都不浪漫。我很欣赏你的直白和你的坦诚。我听着呢，你接着说。如果你还不放弃对我的爱的话，我害怕将来有一天。会伤害到你。
你什么意思呀？你的姐姐，还有你那个讨厌的姐夫，所以我们不可能在一起。刘浩宇，你太自私了，是我对你还不够好吗？为了你，我什么都可以放弃，什么都可以不要。为了等你，我都把自己等老了。你跟我这么说，你到底是什么意思？我恨你。静兰，静兰。今天真的谢谢你啊。就光说声谢谢啊。不能其他表示一下吗？好了，以后跟着我继续好好学习吧。那天情绪稍微有点激动，抱歉啊，但是还是谢谢你让我的家人今天这么开心。喂，我这可是投资啊，不要妄想不交税金就可以躲过去的。不过说实话，我倒是希望你和江磊分手的。明珠，你们这不是几天的恋爱了，你们这是爱情的框架坍塌了，知道吗？算了，不说这个了。对了，如果江磊的父亲再来欺负你的话，好了，我没事的，你就放心吧。这件事情到此为止。明天又会是新的一天。好啊，那我就期待活泼的夜明珠吧。哎，你干嘛？我告诉你，我可还是以前那个明珠女侠，别毛手毛脚的。哇，转变的也太快了。那我走了啊。走吧，女侠，再会。爸，喝杯咖啡。嗯。哎呦，你好，江磊没？爸根本就没病啊。没病？嗯。那您这是？为了你，为了彭达，爸是在演戏。您这又是在唱的哪一出啊？还把江磊弄进了公司。我说你傻呀你。你的这个案子现在在江磊手上，也只有他才能救你。我如果不把他拉进公司，他怎么会为彭大效命？干嘛？这个道理你都不懂？请慢用，大叔，你以为我的电话是玩具吗？你一天到底要打几次？你烦不烦人？我以为你的电话是装饰品。那是因为你打的，我才不接的，好吧？那你总应该有手表吧？
你知道你迟到多长时间吗？30分钟啊。我是你的宠物吗？啊，你照这则来，挥之则去。什么意思啊？送给你。干嘛要送我东西啊？因为我喜欢啊，我喜欢你，你喜欢他，所以我就送给你了。大叔，你说对了，我是喜欢他，但我不喜欢你。我说你啊，就别嘴硬了啊。说话就说话，别动手动脚的，好吧？干嘛呢呀？这么大声啊！急了。行，我问你个问题。你姐是你妈收养的吧？你说什么呢？我说你姐姐是你妈亲生的吗？我说大叔，你这人无不无聊啊，每次都问这种奇怪的问题。不要了，拿回去。哎，金钟。你确定你姐不是你妈抱养的吗？我确定。喂，金柱，回去好好问问你妈。新妈妈吗？她就是你的妈妈，来，叫妈妈。妈。如果说今天梦洁是您的亲生女儿的话，您还会把她嫁给她吗？哎，小乔。不管怎么说，你都是我的儿子。知道吗？慧兰，怎么一个人在这喝酒呢？啊，怎么了？来来来来来来，来别喝了，别喝了，别喝了，怎么了？怎么了？啊？这世界上的事儿，没有一件让我称心的。小杰和李超相处不好，真叫人操心。还有小乔，小乔怎么了？他又惹你生气了，是不是？是不是？啊？说。没什么事儿。好好好好好，那走走走走，咱们上楼休息，说别喝了，别喝了。你为什么抓住我不放呢？啊？走了，去休息。让我走。慧兰。让我走。慧兰。一个人静静地待在这里行吗？到底是怎么了？啊？怎么了？你告诉我好不好？发生什么事儿？你让我把婷婷藏在心里，就这么生不如死，你知道吗？我心里好痛，我心里好痛。你为什么抓住我不放呢？啊？你怎么又去想那个孩子呢？你能不能不要想他？这之前没有他的日子，我们不是过得很幸福、很快乐吗？幸福，你幸福吗？我幸福啊。你快乐吗？快乐。可我不幸福，我不快乐，你知道吗？我以为这双手能抓住不放的，可我打开一看，什么都没有，原来没有，现在仍然什么都没有啊，没有。啊。没有，你怎么会这么想呢？都是因为你，浩云去世以后，你为什么来找我？你为什么抓住我不放，还要把我拉到这里来？我真是，你让我走，让我走，来，你让我走，回来。
什么东西啊？儿子是对不起。夜明珠。小磊，你绝对不能伤害伯父的感情。我已经没有了父亲，将来你的父亲就是我的父亲，我们一起共同孝敬他老人家。我想救你的女儿，我没有这个能力，我力不从心。我现在做的这些，我想翻身，重新做人。爸爸聊会儿。小磊，我所有的希望就是你，是你，一个没有妈妈长大的孩子，没人教导，第一次考试就考了个全校第一，爸爸都高兴死了，所以我把全部都寄托在你的身上，只要是为了你，我什么都可以做。行了，别说了，要不是你，我也成不了现在这个样子。哎，儿子，这都是爸爸产生的错觉，我原本以为只要你好了，就什么都好了。只要你能够和孟杰结婚，就能补偿我们以前所有的痛苦。其实，我所经历的所有事情都是错觉。但是有一点，我知道夏鹏飞许诺的一切都是诱饵。他就是要让你给他当替死鬼。你知道呀，听爸爸的话，你和明珠一起走吧，离开这儿别管我，从今往后你就和明珠一起生活吧。到底怎么想的？啊，明珠的爸爸是你害死的，我怎么跟明珠一起走啊？儿子，只要你跟明珠在一起，去一个没有我的地方，好好过你们的日子。反正你留下来，就要跟我一样过着吓人的日子。爸爸真的不希望你这样，啊。听爸爸的话，你和明珠赶快走，走得远远的，你们俩一起去追求你们幸福快乐的日子，别管爸爸。
是认真的吗？我是认真的，这也算是我对你的嘱托。妈，看看啊，怎么样？是不是觉得你儿子我特帅啊？太帅了吧，这白马王子啊！必须的，这发型吗？我跟你说啊，你这次可不是靠脸蛋去就业的，要长点心。行了，你放心吧啊，我叶壮的人生从今天就正式开始了。真了不起啊！拜托你，这一次一定要坚持到一个月，听见没有？妈，你看看，你看看，说什么呢？我还没开始呢，你就给我倒计时了。我跟你说的是认真的，你拜托人家李超帮你找工作，你要是再半途而废的话，你说我怎么去见人家呀？哎呦呦呦呦！你看这你就不懂了吧？啊，我跟李超什么关系？我们俩那在班里是竞争倒数第一，哎，倒数第一的关系。哟，真了不起！行了啊，放心吧，我会好好把握住这次机会的啊。哎呀，行了，你就放心吧啊，你就等我好消息吧啊。去吧。行了，走了。哎，好好干活。你别嘚瑟，你好好干啊。哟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。哎，你看着点啊你。好好，谢谢。挺贵的衣服，真是。你好，你是叶壮吧？哎，您是？我是李总的秘书。啊，秘书啊，你好。收到上级通知，你得跟我过去一下。啊啊啊！哟，这秘书就是不一样哈、啊。等我发达了，我穿的肯定比你好。爷爷，我把他给带来了。哟，这老爷子就是李总了。对，他就是我们的李总。李总你好。哟，怎么打人呢你？你看看你这身打扮，穿的跟油漆工一样。去给他拿套工作服来。好。不是，我穿的怎么了？多帅啊！爷，那个工作服不需要，我就穿这个挺好。你以为你是来干什么的？你是来做搬运工的。什么？搬运工？不是，这太透，这怎么可能呢？哎呀，你看您肯定阅人无数，是不是？您肯定能看出来，就我这样的，这长相，这打扮，这气质，是不是做搬运工大材小用了？那个李超他没跟您说过吗？没跟您说明白吗？怎么，不想干是吧？可以啊，告诉你，你怎么走进来的就怎么走出去，啊？这里边有什么误会吧，爷？是不是？这李超他没跟您说清楚我是什么能力吗？爷，衣服拿来了。把他拖出去。太难看了，我不穿这个，我就穿我这个。把他带出去，衣服给扒了。不是，等会儿。换上工作服。这衣服太难看了。哎，叔叔，你们怎么还在扒的呀？放开我！哎，你们放开我！董事长，你好。哎，李超，来来来，来坐。来，怎么？这周末不上班，跑我这儿来干什么？只要工程还在建设中，我们这些当监理的就没有休息的时候。是不是有什么瑕疵啊？哦，没有没有没有，我刚好回公司拿资料，听说董事长休息日也没有休息，就上来看看您喽。哎呀，看些东西。好，这是，啊，那些想买些地。哦，怎么，对买地也有兴趣啊？哦，之前没有兴趣，现在开始有点了。对了，董事长，您是什么时候开始感兴趣的？好久了，有一段时间了。是因为刘浩明博士吗？
这个，你知道刘浩明博士啊？我的父亲和刘浩明博士是好朋友，这也是从董事长太太那里知道的。哦，怎么，董事长，您不认识我父亲吗？他叫李云。之前呢，我听人家说这个滨海市有一位研究建筑的学者，因为父亲反对他自己的婚姻，就跑到美国去留学去了，叫李云。您是说我父亲去了美国？我这也是听那个刘浩明博士说的，那具体的我不太清楚。啊，奇怪了，这你父亲的事，你为什么不问你爷爷呢？哦，我爷爷没有告诉我很多。没告诉你很多啊？我跟你说，你就别问那么多了啊。不是有句话说吗？知道少，长寿好；知道多，麻烦多。是是是是，董事长，您说的是。爸，哎，儿子，都准备好了？准备好了。跟明珠说了吧？哦，还没告诉他呢，因为我怕提前跟他说，他不会同意的。好，凡事你自己决定。哎，儿子，啊，爸爸没脸见明珠了，我就不跟你们出去了。啊，记住，不要给家里打电话，也别给家里写信，如果让夏鹏飞知道，可就麻烦。爸，你一个人留下来，真的没关系吗？哎呀，你不要替我担心，我没问题，啊。要不我们一起走吧？哎呀，儿子，你难道让我看着明珠的脸，一辈子被负罪感折磨吗？别多说了，快走，快走。啊，我，哎呀，儿子，你不是一旦决定就不回头的性格吗？你这次才要这样，你这样才能保得住自己，啊。儿子，你赶快走，你要是再让夏鹏飞知道了，可真的麻烦了。快走吧，儿子。对不起啊，爸。你说什么呢？快走吧。爸，等我安顿好了，一定回来接。好儿子，你不管走到哪儿，你一定要健康，过你自己想过的日子。你一定要快乐，你要幸福。哦，儿子，你一定要幸福，一定要快乐。什么传票？小磊呢？来上班了没有？没有。刘浩宇，江里。夏总回来了。小磊在吗？不在，刚才看见他拉着行李箱开车出去了。哎呀，我给你泡茶。啊，不用了。小磊呢？去哪了？下午他突然走了，我问他，他什么也不说，拦都拦不住。不管去哪儿，你负责把他给我带回来。
瞬间现身，有没有吓着你啊？哈哈哈，你都这样了，还不吓到我呀？你一点幽默感都没有。走、啊。你怎么会在这儿啊？接你上学，你摩托车不是坏了吗？怎么样，像我这么优秀又疼爱学生老师不多见了吧？哎，你这什么态度啊？对了，我让你写的作业你都写完了吗？我可告诉你啊，如果你不认真学习的话，我就让你罚抄作业100遍。你敢？你要是那样的话，我就用球棒回敬你。哎呀，你这个当学生的还敢威胁老师？开玩笑，你也是。哎，开玩笑，开玩笑。哎，你大侠打人了！哎呀，大侠打人了！能不能不闹？你也在啊，明珠，我有事情找你。现在吗？对，就现在。现在不太方便吧？我真的有事情找你。去吧，功课你以后再做。他就这么打算从我身边逃走，是这个意思吗？夏冬，我这一辈子为了您，我该做的不该做的我全都做了。夏冬，我求求你放过我们家小磊啊，我求你了。小磊他设计陷害我，你让我放过他，那对于我来讲公平吗？不会不会，夏冬，小磊不会陷害你，他绝对也不会影响到您的，他只是想过平凡的生活。求求您，夏冬，就让孩子以自己的方式去生活吧。他在我这儿要什么我可以给他什么啊，那他到外面去他还能过什么样生活？再说你也在，再说了，彭达现在需要他，不能离开这儿。夏冬，你要再这样逼的话，那我也不客气了，我就把你的所作所为全部告诉全世界的人。你要说什么啊？来来，你说过听听，来说过听听。我要说我要把你逼我所作所为全部都说出来。是你让我赶走了婷婷，送走了婷婷，是你不让婷婷和太太相见，是你逼着我把叶大山和明珠骗出了滨海，还是你逼着我和叶大山反目成仇，把他送上了绝路，都是你干的。江志斌啊，江志斌，你说了这些话，谁会相信你、啊？我不管，我还要告诉太太，告诉太太。志斌啊，你要是把这些事情给说开了，你如何去面对小磊？如何去面对叶明珠啊？啊，啊？是你，就是你。你是拆散慧兰和婷婷亲生母女的罪人，你是毁灭明珠幸福童年的凶手，是你逼死了明珠爸爸叶大山，还害死了婷婷亲生父亲刘豪明，是你，就是你江志斌做的。何子宝，你跟我斗啊！啊，江志斌，志斌。
流过的泪，痛过的心，像一道流沙划向深渊。我淹没在这夜里，沉入海底，缘分它输给了命运，渐渐远去，来不及说爱你，来不及拥抱你，来不及擦去泪水，来不及说声想念你，来不及说一句珍重，来不及有你在怀中，来不及说一句祝福，说再会。来不及擦去泪水，来不及说声想念你，来不及说一句珍重，来不及拥你在怀中，来不及说一句祝福，说再会，来不及说爱你，说再会。